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Thinking in Chinese 中文播客。这是一档面向中级中文学习者的播客节目，我们会用简单中文来聊真实生活，你可以用来练习听力，帮助你学中文。我是小韩。朋友们，今天你们那里的天气怎么样呢？我这边呀，早上阳光很好，我就泡了一杯咖啡，坐在窗边晒太阳，感觉很舒服。想到前几天呢，有朋友问我有什么新年计划吗？上一期跟大家聊了春节，也就是中国的新年。说到新年呢，就离不开新年计划。所以今天想跟大家聊聊新年计划，也叫新年目标。这也算是个传统吧。很多人喜欢在一年结束、新一年开始的时候，给自己定几个小目标，想开始一些新的改变，希望新的一年能过得更好、更充实。但大家都知道这些计划呢，常常很难坚持，对吧？虽然真的很不容易，但我们还是会试一试嘛。那我们现在来看一看最常见的新年计划吧。一般有哪些呢？第一个你猜是什么？对，这个最常见的新年计划就是健身或者是减肥。是不是听到就觉得有点难？毕竟这需要控制饮食，还有坚持锻炼，要坚持很长一段时间才能看到效果。很多人会告诉自己，我今年要少吃一点，多运动。尤其是1月份的时候健身房里总是特别热闹，对吧？很多人呢，在1月份会去健身房，因为他们的新年计划就是减肥。不过很多人可能只是说说，然后呢，就再也不坚持了。等热情过去了，就慢慢偷懒了。除了减肥，还有一个特别常见的新年计划，就是学外语。比如学中文，没错，就像现在的你一样，真的很棒哦。很多人希望新的一年能多学一点外语，比如英语、中文或者其他语言。因为多会一门语言，就能给自己创造更多机会，也能让我们交到更多朋友。还有可以看懂更多有趣的电影和书。说到书呢，第3个就是多读书。这也是很多人的新年计划。现在很多人很忙，没时间读书。我们现在生活太忙了，节奏很快，常常会觉得真的没时间静下心来慢慢读一本书。有时候刷手机，刷着刷着，时间不知不觉就过去了。其实大家都知道读书的好处，都想提升自己，想变得更博学。所以呢，新的一年都希望多读点书。你今年想读多少书呢？也许你可以试一试读一本中文书，从最简单的开始，读你感兴趣的。比如说，你可以从绘本开始，或者呢，读双语书，
甚至还可以读菜谱。我有个朋友就是通过读中文菜谱学会了很多词。关键呢是要找到你感兴趣的内容。你喜欢什么呢？运动、做饭还是旅行呢？找相关的书来读就会容易很多。那第4个呢，是学一个新技能，比如做菜、画画、玩乐器，或者是某项运动。大家都渴望学习新东西，对吧？你是不是也一直想试试某个新东西，但是却总是对自己说以后再说吧？也许你感觉自己待在舒适区太久了。其实我们身边就有很多机会，比如社区课程、线上教程，甚至朋友之间互相教都很好。去年呢，我有一个计划是学做面包，结果呢，第1个月我做了5次面包，4次都不成功，太硬了，发不起来，像石头一样。然后呢，我就去找了教程，一点点改进。现在我能做简单的面包了，虽然不好看，但是呢，很好吃。我觉得学新东西呢，一定会遇到困难，但没关系，做不好是正常的，多做几次就会越来越好了。对了，也有人会把改掉一个坏习惯当做新年计划，也许是戒烟，也许是改掉挑食的毛病，也许是少熬夜，少玩手机。这些计划呢都很有意义。大家都想摆脱坏习惯，让生活变得更好，对吧？哪怕每天早睡10分钟，也是一种进步慢慢来，改变呢不需要很大，小小的坚持也很有意义。好，说完了一些常见的新年计划，接下来我们来说说为什么很多人喜欢在新年定计划呢？我有个朋友他不是很爱运动，去年底他跟我说，我年初的时候想着我要每天去跑步，结果呢只坚持了1个星期。说完他自己都笑了。但到了今年的1月份，他又跟我说，没关系，今年我要再试一次。不知道你有没有这种感觉就算过去有些事情没做到，到了新年呢，又给了我们一个新机会。感觉新年就像一个重新开始的按钮一样。在中国呢，我们常说新年新气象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新的一年里，什么都可能变得更好。接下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新年计划。其实我最大的计划就是少定一点计划。因为去年我定了太多，根本做不到，反而让自己不开心，压力还很大。那么今年呢，我就想简单点。那今年我有什么打算呢？一方面我想要坚持锻炼，比如每天至少运动半个小时。另一方面呢，是多读书，我要少刷点手机，多看点书了。还有就是把喜欢的事儿做得更好。比如说写书法，我一直很喜欢，但写的呢还不够好，我还不够认真，总是羡慕那些
写字好看的人。还有啊，做饭也是，我一直想做的更好吃。也许我的目标啊，就是能做一桌像样的菜，请朋友来家里吃饭。除了这个，还有什么想法呢？也是我最近想到的。以前我在老家的时候，通常每年的1、2月份总是最冷最难熬的时候。那时候啊，我总盼着春天快来，觉得这2个月啊，熬过去就好了。但后来呢，我想换种思路，不管天气多差，天多冷，我都想啊，出门走走，感受每一天的不同。有句老话是怎么说的呢？冬天来了，春天还会远吗？所以啊，后来我想学着活在当下，不等将来，努力过好现在的每一天。你的新年计划是什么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分享你的新年计划，让更多人看到。大家都觉得新年是改变的好时机，对吧？最后呢，想跟大家分享一个关于改变的故事。你有没有过这种感觉呢？想学新东西，想养成一个好习惯，一想到那个大目标啊，就觉得哇，也太难了吧。然后呢？然后就算了，明天再说吧。这种时候啊，还挺常见的，是不是？你很想改变，但完全不知道从哪儿开始才好。今天故事里的2个年轻人呢，一开始啊，也是这么想的。他们没有背景，也没有资源，只是2个普通人。他们想干大事儿，想改变世界，想做点真正有意义的事儿。可问题是，从哪儿开始呢？后来啊，他们真的找到一个办法，改变了自己的人生。这个办法呢，很简单。简单到什么程度呢？简单到你明天早上啊，就能试一试。好，我们先回到1700年前的中国。那时候啊，很乱，北方经常打仗，日子啊不太平。一个夏天的夜晚，在院子里的树下，有2个年轻人正躺着看星星。他们俩是好朋友，而且啊还是邻居。一个叫阿祖，一个呢叫小刘。2个人都20多岁，他们啊都在政府里工作，算是现在说的公务员。职位呢都不高，每天啊就是处理文件，跑跑腿儿，打打杂。他们白天上班，晚上回到家，就常常在一起聊天。像现在这样，阿祖突然叹了口气，说：小刘啊，你看看，现在这个社会这么乱，北方呢一直打仗，我们天天坐在办公室里，到底有什么用呢？小刘翻了个身，对他说：哎，你还别说，昨天我还做了个梦呢，梦见自己带兵打仗，把老家收回来了。结果啊，一醒，发现自己还躺在床上。说完，2个人都不说话了，只听见院子里
有虫子在叫。这种话他们其实聊过很多次，心里很不甘心，想要改变。但问题是，从哪儿开始呢？他们只是2个普通的小公务员，没资源，没机会，每天的生活就是起床、上班、吃饭、睡觉。改变这个词听起来太远了，远到根本够不着。直到有一天早上，那是一个深秋的凌晨，天还没亮，都是黑的。阿祖睡得正香呢，突然一声很响亮的鸡叫声，原来是邻居家的公鸡叫了。声音非常大，感觉呢就在耳朵边上一样。早上那么安静，鸡叫声肯定很吵，对吧？阿祖一下就被吵醒了，心里那个烦呢。这么早，这鸡叫什么叫呢？天都没亮，叫这么早干嘛？他翻个身，准备继续睡。但就在这个时候一个想法突然冒了出来。他一下子坐起来，心跳得飞快。他推了推旁边的妻子，喂，老婆，醒醒，我的剑你放哪儿了？他的妻子睡得迷迷糊糊的，你在搞什么鬼？还让不让人睡觉了？天还没亮呢。哎呀，你就跟我说剑放哪儿了吧。我想想好像就在门边的柜子里，你自己去找一下吧。他老婆翻了个身，继续睡过去了。阿祖呢，已经跳下了床，在房间里走来走去。他越想越兴奋，手都开始发抖了。突然他想到一个人，隔壁的小刘。他披了件衣服，鞋都没穿好，帽子呢也没戴，就冲出了家门。他猛敲小刘家的门，敲了好一会儿，门才开。小刘站在那儿，眼睛都没睁开，头发乱乱的，一脸没睡醒的表情。阿祖，这么早，出什么事儿了吗？阿祖一把抓住他的肩膀，说：我想清楚了，我们不是天天说想做点事吗？小刘点点头说：是可是……阿祖打断他，指着天，天还是黑的。小刘有点生气，可是你说从哪儿开始呢？阿祖说：你听见鸡叫声没有？就从现在，从今天早上开始吧。以后鸡一叫，我们就起床，起来练武。他越说越激动。我们每天多练一点点，1年下来就很不一样了。到那时候，机会来了，我们就能抓住机会了。小刘站在门口，愣住了。一阵冷风吹来，他打了个哆嗦，但脑子
一下子清醒了。他看看阿祖，再看看黑乎乎的天，想起这些天里两个人聊天说的话，想起那些不甘心。小刘说：“你说的太对了，大事做不了，小事儿我们还做不了吗？走，练去。”就这样，天刚亮了一点点，两个年轻人啊就站在院子里了。剑拔出来，寒光一闪，两个人的剑碰到一起。一开始啊，两个人动作都很笨，很不熟练，手啊都有点抖。毕竟嘛，好久没练了。但是他们咬着牙继续，一下，两下，出剑，收剑，挥剑的声音啊，还有脚步声，在院子里回响。汗水很快就湿了衣服。第一天练完，胳膊啊酸得不行。可他们互相看对方一眼，都笑了。第二天呢，鸡一叫，阿祖躺在床上，心里啊有点犹豫，不太想起床。脑子里有个声音说：“哎，昨天练过了，今天啊就算了吧。”就在这时，他听见隔壁院子里已经有挥剑的声音了，是小刘。他一下子就从床上爬起来，朋友都起来了，我还能躺着吗？就这样，一天又一天，直到冬天来了。有一天啊，下了大雪，冷得要命。到了早上，外面的雪很厚。小刘看着窗外说：“阿祖，雪这么大，要不今天算了吧？”阿祖提着剑，直接走进雪里。他回头说了一句：“敌人会因为下雪就不来了吗？”小刘一愣，然后笑了，也走进了雪中。雪地上啊，全是脚印。几年过去了，社会更乱了。这时候啊，机会真的来了。政府需要能做事的人。有人问：“谁懂军事？有没有能带兵的？”结果啊，大家都说阿祖和小刘啊，对，就是他俩。他们每天早上啊，天不亮就开始练武，坚持好几年了。原来啊，他们的小事儿让全城的人都看见了。后来发生的事儿，你可能也猜到了。他们真的当上了将军，去了北方，真的上了战场，成了国家的英雄。而这一切的起点呢，只是一个早晨，一声鸡叫。好了，故事讲完了。这个真实的故事啊，后来产生了一个有名的成语，叫闻鸡起舞。意思就是说啊，一听到公鸡叫，就立刻起床活动身体。这里的闻呢，是听到的意思，鸡呢是公鸡，起是起来，舞在古代啊不是说跳舞，而是练武活动手脚的意思。意思就是说啊，
有目标的人会早起做事儿，努力坚持。你发现没有啊？一切的开始，很多时候啊，不是一个伟大的计划，而是一个很小的决定。早上鸡叫了，就赶紧起床，开始做事儿。你看啊，我们大部分人没法立刻改变世界，但我们能决定明天早上做什么。所以啊，如果你现在想改变一点什么，别想太远，先做一件今天就能做到的小事儿，哪怕很小。比如说，读一页书，听10分钟的中文，写几句话都可以。只要你开始做，就是一个很好的起点，路就会慢慢出现。好了，今天啊就聊到这里，谢谢你听到最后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